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剥好的大蒜确实比带皮的更难伺候难保存，毕竟失去了保护层，它很容易氧化变色或者受潮发霉。不过别担心，针对这种裸蒜，我有2个特别实用的方法，一个适合平时做菜频繁取用，另一个适合想长期囤货。你可以根据需求来选。方法1，剥好的蒜瓣放入清水中轻轻搓洗，去除表面的泥土和蒜皮碎屑。洗净后，将其平铺在干净的竹筛或大盘子里。至于通风处彻底晾干水分，这一步至关重要，因为任何残留的水分都会成为细菌滋生的温床，导致蒜瓣在保存过程中变质腐烂。挑选一个容量适中、带有密封盖的玻璃罐，使用前务必确保罐内无油无水，最好用开水烫洗后晾干，以避免杂菌污染。详细操作：完全晾干。表面干爽的蒜瓣小心地装入准备好的玻璃密封罐中，不要装得太满，留出约1/4的空间以便后续操作。缓缓倒入食用油，推荐使用气味清淡的植物油，如玉米油或葵花籽油，这样既能保留蒜的原香，又不会掩盖菜肴本身的风味。倒油时要确保油量完全没过所有的蒜瓣，让每一颗蒜都沉浸在油的包裹之下，不留任何空隙。盖紧罐盖，检查确保密封严实，然后将罐子移至冰箱冷藏室存放。核心优势：油浸法通过隔绝空气和水分，为蒜瓣创造了一个无菌的保存环境。在这样的条件下，大蒜可以稳定保存数月之久，既不会氧化变色、发芽，也不会霉变腐坏，随时取用都如同新鲜。在冷藏过程中，蒜瓣的浓郁香气会缓慢释放并融入油中，使原本平淡的食用油变成香气扑鼻的蒜香油。无论是炒菜、拌面还是调制凉菜，直接舀取1勺，蒜香与油香的双重加持能让菜肴风味瞬间升级。方法2，如果某天你一时兴起剥了一大碗蒜，或者为了做菜方便一次性处理了大量大蒜，却发现短时间内根本用不完，这时候千万别把它们随便扔在碗里或盘子里。面对这种量大管饱的情况，冷冻保存绝对是你的不二之选，也是最省心、最长效的懒人神器。细节决定成败，剥好的蒜瓣放入清水中，轻轻搓洗掉附着的泥土和残留的薄皮碎屑。这一步是保证蒜瓣长久保鲜的关键。洗好的蒜瓣捞出后，一定要用干净的厨房纸巾仔细吸干表面的所有水分，千万不要让蒜瓣带着生水进入袋子，否则冷冻过程中容易导致蒜瓣细胞破裂，解冻后口感会变得软烂，甚至滋生细菌。准备一个质量好、密封性强的食品级密封保鲜袋，将吸干水分的蒜瓣全部倒入袋中，这是冷冻保存的黄金技巧。在封口前，尽量将袋子里的空气挤压干净，然后封紧袋口。接着，用手掌将袋子压平，把蒜瓣均匀地铺开成薄薄的一层。这样做不仅能让蒜瓣在冷冻时受冷更均匀，还能极大地节省冰箱空间。而且，当你需要取用时，硬邦邦的蒜饼很容易就能用手掰开，想用几瓣掰几瓣，非常方便。处理好的保鲜袋直接放入冰箱的冷冻室，注意是冷冻，不是冷藏，让它在零下低温中进入休眠状态。核心优点是坚与美味的守护者，锁住鲜度。通过这种冷冻方式，大蒜的代谢活动几乎完全停止，这意味着你可以放心地将它保存半年甚至1年，拿出来时依然色泽洁白，没有发芽或变质的烦恼，无需解冻，这是它最迷人的地方。做菜时，你完全不需要提前把它拿出来解冻，直接从冷冻室取出，把冻得硬邦邦的蒜瓣丢进烧热的油锅里，滋啦一声，高温会瞬间激发蒜香。无论是炒菜、炖肉还是爆锅，它的风味和口感几乎与新鲜大蒜一模一样，丝毫没有差别。快把这个懒人法宝用起来，再也不怕剥多的大蒜浪费啦。无论你选择哪种保存方式，都一定要将容器放置在阴凉、避光的角落，或者直接放入橱柜、冰箱的冷藏室中，避免阳光直射。光线的照射会加速大蒜内部的酶促反应，导致蒜瓣变绿、变苦，甚至提前发芽，从而破坏口感和风味。掌握了这2个核心技巧，
再配合避光的原则，你就再也不用担心包好的蒜瓣因为氧化变绿、受潮发霉而被浪费掉。无论是随吃随拿的蒜香油，还是方便快捷的冷冻蒜瓣，都能让你轻松锁住大蒜的新鲜与营养。快把这2个省钱又实用的小妙招用起来吧，让你的厨房生活更加从容高效。